欢迎来到规则怪谈模拟器，请选择你的游戏模式，请选择你的游戏地图。你是音效里的一名普通学生，今天是你开学的第一天，但是你发现开学后大家的变化都好大。比如说这个校长居然返老还童，越长越年轻，班上原本品学兼优的蓝毛突然变成了病娇。海迪学，大家的变化也太大了吧。要说最诡异的还得是校长给我们的那份开学须知。本学期规则如下，上学日为周一至周五，如遇周末上课的情况，请立刻退出游戏。班长子大头非常有钱，如果他找你借钱，请立马将他杀死。禁止在午夜登上学校三楼，否则后果自负。违反规则的学生将会立马受到处罚。天哪，今天不就是周六吗？难道可不玩游戏？这你怎么没反应啊？校园规则怪谈继续。我不是已经退出游戏了吗？欢迎来到梦幻魔法校园，下面是新的游戏规则，请仔细听好。无论你的人设是什么，进入校园请换上校服。每日课程都会记录在课程表上，如果发现有多出来的课，请千万不要进入教室。操场上的跷跷板不会自己动起来，你可以从同学那打听到学校更多的秘密。如果晚自习只剩你一个人，请尽快离开。学校的厕所每天都有人维修，如遇打不开的情况，请不要惊动他。晚上尽量不要外出，记得锁好门窗。最后祝你好运。这个学校看上去还挺正常的呀。不管了，先按照规则赶快换上校服。这位就是传说中的校长，怎么比我的个子还矮呀？入学第一天直接就送我一个大大的奖杯。路上遇到了一个奇怪的学长，他告诉我晚上听到声音千万不要回头。这个学校也太奇怪了，赶快先去上个造物课吧。自习了一会儿，发现同学都走光了。斯蒂姆196误打误撞竟然来到了学校的厕所，这个哥竟然好像有空气墙一样，根本进不去啊！能不能来个人跟我说句话啊？你看我行吗？哎呀妈，这里居然还有免费的饭呢！敢犯罪要记。嗯？哎，食堂大叔呢？糯米糍。嗯？谁叫我？好像是这个教室里传来的，前面居然有金币，太好了！